大家好，这次我们讲一下颈部疼痛，或者说主要是颈后疼痛必要检查的一条筋膜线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一个综合征——上交叉综合征。最近，我们这个疫情使得我们很多人在家里办公或者在家里看电视啊、手机啊，长时间低头。头这一个姿势，即使我们本身没有上交叉综合征，那长时间在家里这种低头工作或者低头一个姿势，也会造成上交叉综合征。那上交叉综合征，它的肌肉失衡的模式非常复杂，但是我想说一个非常关键的肌肉，那就是胸锁乳突肌。就这样一个姿势以后，胸锁乳突肌会紧张，胸锁乳突肌紧张，造成颈部前引前伸，但是上颈椎有后伸这样的情形。那么结果是胸锁乳突肌紧张，颈后疼痛。那么这种情况之下，你不要忘了胸锁乳突肌。那从侧面我们看一下，这是胸锁乳突肌，附着在耳后的乳突往下胸锁分。双侧胸锁乳突肌收缩的话，那就是下颈椎前屈，上颈椎后伸，那可以造成这个地方短缩，以及骨缝也会变窄，造成颈后的疼。所以第一点，如果有上交叉综合征，如果有长时间低头，尤其近期如果这个患者有颈后的疼痛，那么可能和胸锁乳突肌短缩有关。那么如果仅仅知道这肯定是不行的。双侧的胸锁乳突肌通过胸骨前筋膜或者是胸骨肌，往下通过腹直肌，连成一个筋膜链。所以一个颈后疼痛的患者，我的治疗定点可能再往下，胸骨前筋膜，你要按压一下这个位置。你现在都可以按一下，很多人这个地方有很明显的压痛。那再往下，腹直肌上。那再往下到锥状肌。那如果这条线处理完以后效果不是特别好，那可能这个患者还有骨盆前倾，长时间坐姿。骨盆前倾，你要找到股四头肌的股直肌，再往下胫骨前肌，再往下到中医的太冲穴。这是人体的前方一条筋膜线。长时间坐姿低头看手机的情况之下，这条筋膜线短缩，而造成了胸锁乳突肌短缩，或者是这胸锁乳突肌联动着其他一起短缩，造成了上交叉综合征，而造成颈后疼痛。所以，一个颈后疼痛的患者，你也可以检查一下，看有没有太冲穴着，按压这个地方，颈后疼痛会缓解。所以，颈后疼痛不要忘了人体前方的这条筋膜线。最简单的一个评估方法，不用资质评估、动作测试，特殊的检查，就触诊检查就可以。希望这个讲解对你或者是对你的技术有所帮助。